台北市政府为了举办世大运，打算花94亿来新建四座新场馆。但其实呢，台北市原本就已经有个北体游泳池，但是在盖的时候呢，因为不符合国际赛的规定，所以北市府还要在国防部的大直营区一块占地2公顷的土地上再砸20亿来盖游泳池，现在被批太浪费。十个水道都是国际标准尺寸，这是台北体院游泳池。北市府举办世大运，原本打算直接当作比赛场地，却因为这座12亿打造的游泳馆不符合国际赛规定，逼得市府得另寻场地。因为北体的游泳池不能同时进行跳水和游泳的竞赛，所以北市府看中了国防部大直营区这块占地2公顷的土地，要砸20亿盖游泳馆。占地2公顷，有一半作为场馆使用，另一半干旅馆、商场和餐厅。北市府举办世大运，砸下425亿预算，其中94亿要盖新场馆，包括各20亿的游泳馆和排球馆，21亿篮球馆和33亿网球中心，大手笔顾及国家门面，现在却挨批，太浪费。本来就浪费钱了，反正我们政府就是很会 AR 管他的，花20亿，会不会有点说不过去？以游泳馆为例，北市府大可仿效其他国家举办世界游泳锦标赛，新建要价1.2亿的临时池，现在不止预算一下增加20倍，世大运结束后恐怕通通都会沦为蚊子馆。绝对不会说做蚊子馆，对，所以我们会考量这个所谓委外经营的方式，对不对？对，包机是一个考量选项之一。原本单靠北体游泳池就能搞定世大运场地，却因为当初设计不良，现在不只得花大钱重盖挨骂，未来还要委外经营替新馆找出路，欠缺周详规划，北市府自找麻烦。中讯娱乐王正台北采访报道。